完了，去那。看到了吗？哎呀，先出来了。你看到朋友吗？对对对，全部你还全部包着他们了。没到他。到个人看别人相机还挺清楚的。过生日来了。对，可以看上面镜头了。一下呀，累的。可以看别人的手机。看多少呢？清楚没？每个什么他都清楚。接过一下，接过一下。哎呦，出去，咱们是出去。接过一下，出一下。主要是对。转身走吧。太多了。太妙了吧？我没网哎呦！你现在看那很多人哎，琪琪，走吧，走吧，很多了，小妹，走着呢。太多了。哎呀！去哪儿去呢？往前面走，不看了吗？快快！找机会看吧。走吧。早啊早啊，快来人了，急死了。我今天体重欠太热了。我能去哪？过来。好，看我一看，慢慢的往屋里面走，屋里面不是情侣化，当然往前走动很多，希望大家配合了以后。我看到一个什么牌子？对呀，我们跑不到你。我跑不到你。我跑不动你的。我慢慢跑不动你。人多，以前那个还是多。